老板，青山落水才也能行，此心女子非心能混，我指望亏。报此冤，黑人了宦官之言，则因教归隐，为王魁休妻，是以身死。黑人也遵了他的诉饶，命俺去到边境，则那王魁文婆先来预约他作证。对，教归隐哪里？教归隐，黑人也遵了你的诉饶，带你去到边境，则那王魁去走。当尊已有御文派票。
想起了东汉时，关安山寨查无娘，揭发暴徒造公布的万是啊非，在乡家自查过万年的王魁，他在那水湾路上啊，城上作对，杀得我就是女孤孤单单，凄凄戚戚，千里万里。谁呀？今夜晚关教你到神仙无才。来自一世谢南府。教归历代此少内，我令贵者怎拿王魁去走？切太以为
哎。